Where? Yellow. Circle. Red. Triangle. Green. 一个黄蛇从天而降， Hello. 它在小路上吃着苹果。第一个， Yay. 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经过小桥磨法后，变成一只老虎， Tiger. 真的太棒了！老虎吃完苹果后变成了红色，红色 Red. 它跑到天桥的另一端看起了风景。一个红色小球从天而降，它在小路上吃着香蕉。第一条， Yay. 第二条，第三条，第四条。 Yummy. 经过小桥磨法后，它变成了一只大猩猩，真的太棒了！吃完苹果后变成了黄色，黄色 Yellow. 它跑到天桥的另一端看起了风景。 Yellow. 黄色小球再次掉了下来，它在小路上吃着白菜。第一颗， Yay. 第二颗，第三颗，第四颗。经过小桥磨法后，它变成了军队，真的太棒了！ Horse. 吃完苹果后变成了黄色，绿色 Green. 它跑到天桥的另一端看起了风景。 Green. 红色小球再次掉了下来，它在小路上吃着玉米。第一个， Yay. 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经过小桥磨法后，它变成了奶牛，真的太棒了！奶牛发现这里也有玉米，津津有味享受着美食。吃完后变成了紫色，
色。紫色 purple。战头车把苹果墙给撞破了，真是太锋利了。There are many fruits 上有很 here. 多苹果， I can do it. 现在我把钻头换好，装上收割器。I'm ready. 然后再装上车厢。好 Okay. 了，收割苹果去了。我想这些苹果一定会很美 I'm 味的。 doing great. 哇，收获了满满的一车苹果，真是太惊喜了。苹果 apple red. Pineapple. 哈哈。Change. 再把钻头换上去，收割器收好 ，OK， 搞定。我 I'm 能打开这道墙吗？ Very good. 真的太锋利了。我们再把钻头位置互换一下，搞定了。Good job. 再装上一节 Let's 车 do 厢 it. 出发 Go. 啦！啦啦啦啦啦一定很美味。 It's so fun. 小朋友，你喜欢吃吗？ It's yellow. 菠萝 pineapple yellow. 现在来到了 Watermelon 西瓜墙，我们把收割机再互换一下。我想我一定能钻开，成功了！ That's cool. 哇，里面有很多的西瓜。我们把收割机再互换一下， Go for it. 再把车厢装上， Ready, steady, go. 收西瓜去了。又美又甜的西瓜， It's so 一定是很 exciting. 美味的。 Wahoo! Great. 西瓜 watermelon green. Orange. 现在来到了蓝莓墙，准备收割蓝莓了。 Let's go. Good work. Change。Cool. 车厢一装， It's 收 so 割蓝莓去了 funny. 乐。又美又甜的蓝莓，一定会是很好吃的。哇，一车满满的蓝莓。蓝莓 It's blueberry blue. Grapes. I'm going to break it all. 现在来到了石榴墙，准备收割蓝莓了。 Look at me. That's great. Are you ready? Of course. 换上收割器， Archery. 再把车厢装好，马上 Everything's 出发啦！ ready. 鲜嫩多汁的石榴，一定是又香又甜的。 I'm so funny. I like this. Yahoo! 收割了一车满满的石榴，真是太棒啦！石榴 pomegranate purple. It's like a rainbow. I hope to see you again.